大家好，我是镜片600度。今天我们来修一个耳机，先打开包裹看一下。耳机1位于包装盒内，3.5插头断，其他正常。耳机2较旧，3.5插头坏，目前左耳音量加减失效。这个就是插头断了，其他都正常。这个是这个断了啊。苹果这个东西造的怎么说呢？但是你这样花很大力气去这样横向折的话也会断，但是如果你正常使用的话，那也不会断。对，它肯定到了一定极限，肯定都会断。这个耳机目前是这个音控加减键不能用，左耳不响，一般都是这个根部断线引起的。接下来我们先把这个给修一下。这个它现在就是3.5已经断掉了，我们需要给它配一个3.5，配个外壳，再配个尾管。等会那个耳机要封装一下，也要配个外壳，再配个尾管。好的，齐了，下来开始干活。然后我们插到手机试一下，看能不能有声音。好，线控可以啊。好，暂停，开始。好，可以，没问题啊。这个修好了，等会我们封个胶就行了。再来修另一个。那我们先测试一下它左耳是不是断线了，我们用外秒试一下，风鸣档。啊，这是右耳，左耳是断线的啊，左耳断线的，右耳是好的。单元是好的，单元到这个线路之间看是哪一个断啊？好，刚刚找到了啊，是这个地方断线，耳机这个地方断线已经断了啊，断了，我刚把它给焊起来了。那接下来我们就把它给想办法给它包起来，然后重新封装一下插头就可以了啊。啊，好，两个耳机正常了，我听了一下啊。等会我们把耳机封一下就行了。感谢你的收看，下次节目我们再见，拜拜。